朋友们好，我是点春。今天晚上和大家分享2件实用的小工具，都是有关于磁性的东西。因为平时我们在维修的过程中啊，经常会碰到一个烦恼，就是这种螺丝刀好好的，但是没有磁性了，螺丝吸不起来，用起来特别的不方便。现在有了这个小工具就不怕了。这个小东西看一下，有2个框框，加号的这个框是冲磁的。如果说在这个螺丝刀在这个加号的这个框框里晃2下，然后拿出来，它的磁性就马上就上来了。这边还有一个减号，如果这个螺丝刀放在这个减号里晃2下，然后就没有什么磁性了，再晃2下，一点磁性都没有了，对吧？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小东西，这个小东西也是一个磁性的东西，这个东西也是特别方便的，这个是放在这上面用的。这个我平时装灯用起来特别方便，因为装灯一个手要举着灯，一个手上螺丝。如果螺丝放在这个上面的话，不是很稳固的话，很容易掉下来。掉下来站在梯子上面再拿螺丝特别不方便，因为你一个手已经举着灯了。干活一般都是一个人干的时候比较多嘛，然后这个吸在这上面非常稳固，直接就可以上螺丝，特别稳固。这个小东西特别的方便，我最喜欢这个东西了。这个我用的是最多的。因为我经常帮人家装灯，就是装那种吸顶灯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这2件小工具怎么样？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，关注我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以后我会分享更多我个人心得。下期再见。